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龄猫猫姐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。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。但是 Colly Hackettire 现在表明确实存在秘密档案，而且 Gross 团队还利用了这些档案。他说 Facebook 把那些拒不加入 Facebook 的人名作为关键字在 Google 投放搜索广告，这些广告会链接到那些本不该存在的非用户的秘密档案。他说，你在互联网上搜索自己的名字，然后登录进 Facebook 的秘密档案，然后你会感觉很好，开始补充完善资料，然后 PYMK 在适时出现，把你可能认识的朋友展现到你面前。在2010年的一次演讲中， Facebook 的数据科学家工程师 Lars Backstrom 谈到了 PYMK 的部分奥秘。Backstrom 引称这项功能是 Facebook 交友功能的重头戏，还把 Facebook 如何选择推荐的朋友的技术过程过了一遍。据介绍，最重要的狩猎场是朋友的朋友区，但这是很大的一块，范围太大了。Backstrom 还透露，一个人对 PYMK 所做出的行为也可以帮助 Facebook 确定提供哪些推荐以及向你展示推荐列表的频率。一旦 Facebook 确定你喜欢这一功能，它就会不断回来，把关系链里面比较弱的人不断推荐给你。 PYMK 已经够令人不安了，可怕的是它可能还会更糟。 Facebook 负责隐私问题的 Chris Kelly 说，自己阻止了增长团队推荐的某些可疑技术的使用。他说，做事要有点规矩，但拒绝透露具体信息。 PYMK 的其他问题比较微妙，但同样令人不安。 Facebook 早期的高管 Dave Morin 把 PYMK 看作是一种以牺牲良好用户体验为代价来提高留存人数的阴险手段。由于 PYMK 的主要目标是提升 Facebook 对新用户的价值，那么确保有足够多的朋友来填充到他们的 News Feed 里面就变得十分重要，所以推荐就朝着帮助那些新手倾斜，而不是那些他们要交的朋友。推对于 Facebook 而言，推荐那些发帖子特别活跃的人为朋友特别有价值，因为早期接触超级活跃用户可以影响新用户多在 Facebook 上面分享自己的信息，这可能会老用户带来更糟糕的体验。大家在 Newsfeed 里面只能看到数量有限的新闻， Facebook 会优先考虑展示跟你关系较新较弱的人的消息，这样一来你从自己关心的人那里得到的东西就会更少。 Morin 说，系统知道如果对你说是的话，你就会变得更加投入，你就会不断的骚扰我，因为我就像在你的社交图谱里面一个你想认识的关系很疏远的人，那几乎就像在看小报一样。 Morin 说，这种半骚扰的因素已成为 PYMK 公式的主要变量。在这个问题上，有些人是反对 Colly Hackettire 的，他们认为这样的行为不是 Facebook 的风格。Morin 说，他的态度差不多是去他妈的，然后自行走出来会议室。从社会科学的角度来看，这简直就像超越了光速一样，但是如果说有谁能做到的话，那就是 Facebook 增长团队。2011年 Colly Hackettire 离开了 Facebook 公司，去创立自己的风险投资基金。他在告别的内部备忘录里面谈到，这段旅程一切都是为了取胜，所有其他都放在其次，并警告 Facebook 员工要当心你不知道的公司，他们的大想法可能会取代你。一切都好，但他迈出 Facebook 大门的那一刻，那份备忘录将会被当作 Chairman 风格的最后一次展示而为人所铭记。不要变成混蛋。译者郭鑫。